主内兄弟姊妹平安，欢迎参加灵会堂今日的圣餐崇拜会。诗篇150篇第一、第二甲第八节，恁着俄罗耶和华，伫上帝的圣所俄罗伊，伫伊显能力的强冲俄罗伊，着因伊带领的作为俄罗伊，按着伊极美的大德俄罗伊，凡有气息的。拢要俄罗耶和华，恁着俄罗耶和华。现在，咱就来用圣诗俄罗咱的上帝，吟诗了有五千里长路来带到。
that an entire family will be going to water baptism. We thank the Lord for our brother Patrick, his wife Josephine, and their children, Johan and Tricia, that today they will be affirming their faith in Jesus Christ through baptism. But before we go through the rites of baptism, I would like to pray for the whole family. Let us pray. Gracious God, our Father, we thank you for the Tan family. We thank you for Brother Patrick and Sister Josephine, together with their children, Johan and Tricia, that today they affirm through the waters of baptism that Jesus is indeed their Lord and Savior, that they have already turned away from the old life and they now embrace the new life that they have in Jesus. I pray, Lord, that you will help them all, that they may love you, that they may follow you all the days of their lives, that through their life testimony, they may show to the world that you are indeed their Lord, their Savior. We thank you and we pray this in Jesus' name. Amen. Amen. Brother Patrick, do you believe in the triune God, God the Father, God the Son, and God the Holy Spirit? Yes. Do you believe that Jesus is the Son of God who came in the flesh, who went to the cross to die for our sins, and rose from the dead 3 days later, no more to die? Yes. Have you personally accepted Jesus Christ as your Lord and Savior, having repented of your sins? Yes. Since you thus believe, we now baptize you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and of the Son, and of the Holy Spirit. Sister Josephine, do you believe in the triune God, God the Father, God the Son, and God the Holy Spirit? Yes, I do. Do you believe that Jesus Christ is the Son of God who came in the flesh, who went to the cross to die for our sins, and 3 days later rose again, no more to die? Yes, I do. Have you personally accepted Jesus Christ as your Lord and Savior, having repented of your sins? Yes, I accept. Since you thus believe, we now baptize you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and of the Son, and of the Holy Spirit. Brother Johan, do you believe in the triune God, God the Father, God the Son, and God the Holy Spirit? Yes. Do you believe that Jesus Christ is the Son of God who came in the flesh, who went to the cross to die for our sins, and 3 days later rose again, no more to die? Yes. Have you personally accepted Jesus Christ as your Lord and Savior, having forsaken your sins? Yes. Since you thus believe, we now baptize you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and of the Son, and of the Holy Spirit. Sister Tricia, do you believe in the triune God, God the Father, God the Son, and God the Holy Spirit? Yes, I do. Do you believe that Jesus Christ is the Son of God who came in the flesh, who went to the cross to die for our sins, and 3 days later rose again, no more to die? Yes, I do. Have you personally accepted Jesus Christ as your Lord and Savior, having forsaken your sins? Yes, I have. Since you thus believe, we now baptize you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and of the Son, and of the Holy Spirit. Tap it get up seed it, cup di tap it it. Swa siong sang gu zu di zong bai, chong di ta ki pui tiam pua yin zoom gu hiang. Chuan ying e xiong te, un ai di a lei. Kien bai o lo di,因为你是迄位满有智慧、满有能力的上帝，你看顾保守阮，你供给阮的需要，你也伫遐，互阮大家人拢真顺利，会过阮的日子。虽然阮现在也搁面对一个疫苗，但阮感谢你，因为你继续伫遐保守阮。阮特别想念到菲律宾这个国家来祈祷，真侪人因为这个冠状病毒，因的生活拢受了亏损，伫经济方面也得到了真大的损失。
阮特别少点到遮，特别较有需要的人民来祈祷。政府有开始法案，要来怎样降低因日常的生活费？愿主你赐予阮正义员会晓要怎样伫遐来真详细、好好个来考虑这项代志。天父，阮也特别想念到苏里兰卡的国家来祈祷，真侪人民拢相信这个佛教。愿主你继续来怜悯因，伫25,000个乡村内面，也阁无设立教会，求主你也继续帮助最最信徒的祈求，会晓要怎样伫遐来关心因的需要，特别是伫农村部分需要专门的培训。愿主你伫遐供给听主你的人。伫遐来训练因，阮也特别少念到伫因个青年甲儿童个工作。现在即跩工作拢伫增长，但是因个教会也拢欠少资源。求主你伫遐施恩，求主你伫遐供应因个需要，互因话通有机会通来服侍因个下一代。求主你个帮助即跩信徒，互因面对逼迫个时阵。未通继续徛住，知影讲因所侍奉、所相信的这位上帝是个真国话的上帝。阮也是爱特别少念到阮的学生中心的工作继续来仰望，交伫主你的手中，求主你继续帮助阮的团队人，互因有聪明智慧，会晓要怎啊伫遐来带领栽培这些儿童，互因伫年幼的时阵，往未通有机会。来领拜你做因个人的救主，阮也感谢你，予济济新的学生来参加这个工作，愿主你伫遐帮助因，予因接着因参与伫这个学生的工作顶面，有通搁一摆有机会来听到主你的福音，伫主你的话语内面长大，特别少念到阮要来的这个宣道年会，继续仰望伫主你的手中，感谢主你接着。Harvey Phillips 博士的信息，搁一摆来帮助阮明白你所托付阮的工作，啊，接着即跩研讨会会当帮助阮的宣教士，互因了解主你的号召，啊，会晓要怎啊搁较出力、忠心的来侍奉你。阮也特别少念到即跩小组因所咧陪伴的即跩工作，愿主你也甲因相合之地。赐予因聪明智慧，赐予因毅力，也有够额的信心，通伫遐来面对因所拄到的困难。阮也特别想念到阮伫印度的宣教士，来自巴里甲尼马拉苏瑞什的工作，继续来仰望伫主你的手中。感谢主你，予因未通开始，有通面对面会来敬拜你，也有机会通出去外口来将主你福音传开。愿主你真做因的毅力，真做因的力量，借着因的工作，会通予最最信徒搁较真深的认捌主你，也予因的信心无摇动。求主你伫遐帮助因，予因大家完安全，也有健康的身体，无论是伫因的家庭，还是因的教会的会友，求主你拢伫遐看顾保守因。今仔早起，阮搁一摆爱为着。阮的教员吴大笔牧师来祈祷，愿主你搁一摆接到伊的信息，会通帮助阮，予阮会通了解祈祷伫社团的重要性，予阮会晓要怎啊搁较投入伫主你的国度的事工顶面。阮将阮的翻译员吴雅国长老也送款给伫主你的手中，愿主你甲因每一位相合之地。我们的祈祷恳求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今仔早起的经文是哥罗西书第四章第二到第四节，有四天使兄弟来读经。题目是唔通带着礼物逃走。讲员是吴大笔牧师，翻译员是吴亚国长老。哥罗西书第四章。
第二到第四节，恁着行切祷告，伫遮献上感恩，也着为着阮祷告，恳求上帝甲阮开传道的门，未通讲基督的奥秘。我为着这受困锁，托我教徒所应该讲的话，将一个奥秘发明出来。恁要迫切祈祷，伫这更新感恩，也要为阮祈祷，求上帝为阮开传道的门，为伊讲基督的奥秘。我为这受困锁，叫我按着所该讲的话，将这奥秘的事发明出来。伊哥哈顿罗宾逊博士。伫阮一摆伫 Golden Cornwell 神学院伫遐个礼拜聚会中，有捌分享即个故事。当伊个囡仔也阁细汉个时阵，伊常常爱甲因佚佗，即款个佚佗，伊会将伊个手摸咧，摸一摆软胶胶，啊是伫遐泥巴摕伫手中，叫伊个囡仔来将伊个手伫遐个扳开，伊若法通将伊个手开开，内面个所面个一笔钱银角会变做是因个。Dr. Robinson 即个博士也怎样讲？伊讲伊发现着一项物件，每一摆伊甲因佚佗即个游戏个时阵，遮个囡仔真正有法通将伊个手开开了后个时阵，摕着遮个银角个时阵，因是真正欢喜跳起跳落。但是当因伫遐咧嚷咧发诶时阵，佫无食久就走无去咯。伫遐找无人，将因即个可怜诶老爸放伫边啊，互伊家己伫遐徛着，毋知咧创啥物。所以当伊甲阮讲即个故事以后诶时阵，即、这个罗宾逊博士就讲到真侪基督徒同款亲像伊诶囡仔。咱是上帝的兄弟，所以当咱常常祈祷的时阵，交上帝讲话的时阵，咱伫遐讨一个，讨迄个。但是当上帝赐咱遮伊所咱所要的，咱感觉讲咱需要的物件的时阵，上帝伫伊恩典中听咱的祈祷，所以咱求的伊拢照做。但是当安尼做了后的时阵，咱一时真正兴奋，真正欢喜。佫无食啊久，毋但伫遐嚷伫遐笑，但是讲一句感谢了诶时阵，就找无人咯。像遮伊诶囡仔，咱常常摕着礼物了后，就喷无去咯，就走去觅，只有留落咱诶天父伫天顶伫遐，真正孤单，互伊家己继续做伊应该做诶工作。所以咱来好好来详细想即段。故事所讲的罗宾逊博士安尼讲，咱会行伫啊，发现着讲咱常常同款也是安尼做，这个是真正完全事实的一个故事。所以，亲像咱是属伫上帝的家己，咱咧祈祷的时阵，咱讨一项，讨迄项，咱要需要的，咱欠的，咱甲上帝祈求，当上帝答应咱的祈祷的时阵，思想就是咱大多数的人怎样来反应呢？就是甲这个囡仔、遮个囡仔相款。咱摕到礼物了后，欢欢喜喜，过一挂就失落去，就拍无去咯。互上帝伫遐家己一个，家己做伊家己的事，因为伊会看做重要的，咱无伫遐体会到，伊爱咱伫遐顺服。哥罗西书是一个真正水的一本圣经的册，基本上伊是讲到一项代志，讲到耶稣基督，这个是上帝赐予咱第一大的礼物。真正伫遐指示给咱讲，这个册顶伫真正书节的中间，只有讲到耶稣是一位，伊讲到上帝，就伊是神圣的。伊是多正热心的，伊是带了咱救恩的一位救主。
咱真侪人知影，也接受了主耶稣基督，但是咱伫遐毋单啊伫遐有影，咱有认同讲伊是上帝所予咱的礼物，但是所以为着这个原因，咱逐摆有庆祝圣诞，咱相信伫伊的圣心中间，伫伊道成肉身，当伊伫遐为着咱的罪做赎罪祭，咱接受伊。咱也真正欢喜得了救恩，但是真可惜的，咱大多数的人欢喜真正兴奋的时阵，喜喜乐乐的时阵，讲一句多谢就走无去了，就溜走去了。所以咱伫遐无伫上帝的眼光中找无着咱，因为咱将伊放伫一边，咱常常无伫遐来注重上帝爱咱做的代志。对上帝重要的代志，咱无伫遐关心，所以今仔日咱要伫遐来学习《哥罗西书》第四章第二到第四节，这是一段真短的经文，讲述了对基督来讲，什么是真正重要的，咱拢必须着真正注意。你看。伫伊个册内，花了大约有三章，伫遐谈论到上帝予咱个礼物，就是主耶稣基督。以后个时阵，保罗开始谈论对耶稣来讲，啥物是重要个，咱必须注意个事项，咱必须努力去做，甲观察个事件，咱无法也袂话伫遐来躲避个代志。现在对耶稣来讲，最重要的头一件事，你我必须有意识伫遐来做这个件代志。你我必须为咱的灵性成长甲纯洁来祈祷，以及伫遐为着教会也同款来这样祈祷。第四节。第四章第二节怎样讲呢？保罗写讲，着行切基督，伫遮敬献感恩。伫空旷地来讲，咱耶稣基督是上帝赐予咱的救恩礼物之后，保罗写落了这则命令性的经文，劝告咱伫信心甲圣洁顶不断着成长。在我们了解基督是一位的时候，并了解祂的至高无上的教导之后，我们受命令继续朝着灵性成熟和纯洁的方向来成长。我们要为家己和整个教会来祈祷，希望我们每一位都会成为在那基督的样式和纯洁。恁真侪人拢知影，今年诶八月甲九月，我做了白内障诶手术。当我即个两个目睭、两蕊目睭诶白内障伫啊被摕掉出去诶时阵，我诶视力并无有伫啊立刻真正清明。手术是成功诶，但有一项真正轻微诶并发症。因为安尼，我的医生予我开了一个目睭药佮药品，叫我着逐日伫遐来用，不得不我着伫遐来服用，为了确保我的视力会清楚，我得不不断断地伫遐使用医生所定定着的目睭药，一来治这个目药。对抗生素到消炎的目药，到伫遐啊滋润即伫遐咧治我目睭。要想目睭好，视力好就一定着遵照即个医生所吩咐的。感谢上帝，接着伊的恩典，忠实地遵照医生的吩咐。我现在的视力几乎是20+20。搁滴一点仔诶目药水，一切
拢会完全恢复。同款的，保罗劝勉并命令咱要不断地来祈祷，互咱的信心增长甲坚固。伊也命令咱应该不断地祈求，为过过了圣洁甲纯洁的生活。咱要安尼做，不仅因为这是咱的主恩望，甲伫啊命令咱去做，但也因为假使咱要充分受到利益伫基督所提供的救恩，伫接受伊之后，咱需要伫上属灵的眼约水伫啊来祈祷，以保守咱甲坚固教会的坚强甲圣洁。你想一想看卖，自对你接受耶稣为你的主甲救主以后，你咧做啥物物件？你伫咧为啥物来祈祷？请原谅我安尼讲，但我相信真侪人伫咱接受基督之后，拢伫遐为安尼个做，欢欢喜喜，真正跳跃，带着伊个救恩个礼物就走咯。我猜无有真侪人真正会真努力伫遐继续咧祈祷。假使咱确实真是有影有祈祷呢？真有可能，咱主要是祈求上帝恩典甲祝福。咱祈求上帝满足咱私下的需要，咱祈求伊伫啊保护咱，伊伫咱伫啊来怜悯咱。我也相信咱中间有真少的人会为家己伫啊的灵性成长，啊是圣洁甲纯洁。你伫遐努力祈祷，咱中间真侪人有伫遐为着教会来祈祷，甲咱的信徒同胞的生活中祈祷，但咱受吩咐要怎样做呢？甲做进展，追求圣洁，像基督徒一样，过着甲众人无相同的生活。保罗讲，咱着专心祈祷。保罗讲，咱着恒切祈祷，意思是讲，咱要恒切坚定为咱的灵命成长甲圣洁祈祷。咱是持久伫遐，永伫遐恒切伫祈祷，坚定不移。咱也着伫遐祈祷的时阵，常常着警醒。保罗讲，咱必须伫其中警醒，这个意味着就是咱着提高伫遐常常来注意，常常警觉，甲伫遐清醒。就像韩国的这个小剧吼，叫做《流鱼的往事》，伊内面的佚佗人一款，咱袂会伫遐困着，着摆伫遐清醒，伫遐咧守着。伫遐看头看尾，看对方的后壁，伫遐即个佚佗，着互咱常常着伫遐袂做入眠。咱也着感谢基督为咱所做一切，咱着存感恩的心来伫遐祈祷。咱必须以感恩的态度祈祷，咱是要感谢上帝伫咱生命的恩典中赐了咱真大的礼物。就是主耶稣基督，兄弟们，伫咱接受基督以后，咱有责任为家己甲彼此相佮来祈祷。咱袂会带着救恩的礼物伫遐奔走，让咱的主去做伊家己爱做的代志。反倒当咱着以虔诚、敬觉甲感恩的心为家己。甲伫遐互相彼此祈祷，咱要祈祷，咱拢伫灵性顶，平平伫遐三甲来伫遐成长，过着圣洁纯洁的生活。现在，搁第二项代志，咱着做呢？你我必须为宣教的工作祈祷。你毋是抢夺咱的救恩伫遐离走无去咯，因为。这对主来讲，同款真正重要。
所以伊伫遐指挥咱，着坚定不移会继续祈祷，请伫遮虔诚感恩。保罗讲，当时也为阮祈祷。伫希腊文诶圣经中，当时即个词实际上是一个动词，短短诶一段，伊甲主要诶动词，一个伫遐来使用即个动词，写落诶整一个命令直接相连，同时诶意思。当你为你的信仰、家己个人的圣洁祈祷时，也要为阮祈祷。这个两个是三接的，意思就是讲，作为你对教会祈祷一部分，恁要需要为保罗参与伫社团的工作，伫遐来祈祷。假使咱真的感谢基督为咱所做一切，咱就必须祈祷。别人也有机会享受得到救恩，咱必须祈祷其他的人像咱一样明白主佮伊的价值。咱必须祈祷因为像咱一样享受基督所赐的救恩。咱袂话只是摕到跩银角仔就分走咯。主的愿望是让咱让别人明白伊。也要享受伊的恩典礼物。伫得了咱的礼物后，主希望咱指出其他的人，也可以对遐得到了伊所属的一份的礼物。熟龄成熟的标志是有关心失丧者，并祈求上帝尽可能来拯救愈多的人的。如何的愿望？因为安尼，保罗命令咱，当你为家己的属灵成长佮教会内的纯洁来祈祷的时，继续也同时着为着宣道的工作伫遐来祈祷，将失丧者带到基督面前的最重要的工作。咱必须像为咱家己佮咱的信徒同工。坚定不移伫遐来祈祷，同款也为着社团用一款的心专心为宣教的祈祷。咱必须伫宣教祈祷时保持伫遐虔诚，就像咱伫为咱的灵性成长及纯洁伫遐来祈祷的时，一款的伫遐来虔诚。咱必须亲像感谢上帝伫咱本人伫教会顶所做诶工作一样，来感谢上帝用感恩诶心来做社团诶工作。就伫最近，我正伫甲一个想要请我伫神学院来担任做教员诶人交谈诶时阵，当我甲伊讲，我现在咧负担诶是伫宣教诶工场培训缺乏神学院。培训的牧师甲宣教士的时阵，伊直接会伫遐，当时随时我讲，我正是希望我现在的原因，要叫你来帮助，就是这个，因为咱学堂现在所需要的是先生有一款牧养教会的经验，同时甲有使命的心态，然后伊伫。接着继续讲，你知影，今仔日真侪牧师的问题是因过分关注家己的教会佮信徒，因为安尼，因非常关心家己的教会中的地位佮伫遐因的名望。伊讲，假使只有牧师会看到宣道社团的工作的需要。以社团的心态来牧养因的教会，每一个教会就会更加健康，教会中的问题就会更加少。听伊安尼讲，我点头表示同意。伊所讲的也甲保罗伫咱今仔日的经文中所讲的完全一致。作为蒙恩得救的基督徒，
咱不仅应该关心家己，甲教会的熟龄的长进，咱也应该关心宣教的工作。上帝伫咱教会之外所做的代志，以及怀照顾伫黑暗中摸索的人的熟龄的困境来注意。一个月，咱教会将要举行宣道年会，这是咱对1965年以来一直伫遐举办每一年度的活动。现在，咱为虾米每年拢要安尼做呢？原因之一是因为咱希望咱的教会成员了解上帝伫宣教的所在所做的事，并加强因对社团工作的负担。兄弟姊妹，咱袂为只谈教会的门徒训练，也袂只有关心咱家己甲咱灵会堂成员，咱每一个会友熟龄的底下服务，咱必须关心宣道的工作甲失丧者的困境。咱袂为接受上帝的救恩怜悯而多了去比，咱需要为传福音做宣道的工作来祈祷，真正虔诚敬虔并带着感恩来祈求。咱也要做一件事，这甲第二件事有关系。当咱宣道年会的工作伫遐来祈祷了后，你甲我必须为怀重视宣道工作的人祈祷，意思讲，咱着为咱的宣教士甲怀参与这项伫遐关心这个重要的事工的人，真实来迫切祈祷。当保罗劝勉甲命令哥罗西基督徒为传福音工作祈祷的时阵，伊讲，祈求上帝为阮拍开传道的门，宣讲基督的奥秘，因为阮伫家内中，好让阮讲清楚，这才是我应该讲的话。保罗伫遮讲啥物呢？伊就是讲，当你为宣道基督的时阵，要明确会知影为咱正伫做宣道工作甲宣教士伫遐来祈祷，伊是讲为阮特殊的需要祈祷。我希望你为阮伫宣教工场顶的人来祈祷。头一项伊爱咱要求继续为因祈祷的是有机会，咱必须伫祈祷上帝为因拍开这个机会的门。咱伫印度的所在，伫大流行最严重这个新冠的时阵，上帝通过这个亲子的工程甲食物的分配，为咱伫印度北部的宣教士开了这个福音的门，让咱通伫遐来自由来传福音。第二点，咱着为咱的宣教士的忠实忠诚来祈祷。咱必须祈祷因将继续忠心到底，知影讲因伫遐，因的任务甲因的责任，但搁较重要的时阵，互基督的福音通传遍伫世界的角落。第三，咱为着因的安全，咱必须伫遮反对的人中间，无信上帝的人，因伫遐的迫害中为上帝所赐落的遮宣教士伫工场顶，求主特别予因得到安全，伫遐保护因、保守因。因为保罗伫即个哥罗西提讲，伊家己本身是伫监狱内，意思是讲为阮的安全甲保护来祈求。第四项，咱着求主予因有能力、有力量，比较有才干，通好好做上帝代志。因为咱必须为因准确甲良好诶伫遐传播福音诶能力祈祷，
保罗要求哥罗西人伫阿基督，阮通讲清楚，这是阮应该讲的话，就照安尼来讲。现在，我想让你伫遐注意一项物件。我想让恁注意的，哥罗西教会是伫保罗第三摆宣道礼堂间伫遐建立的。当时伊伫辅佐服侍了三年。现在保罗并无像伊辅佐迄款，当时伊亲自伫哥罗西建立教会。相反的，反倒当即个哥罗西是一名叫以巴弗的哥罗西人，伫伊辅佐听了保罗的福音，然后伊搁越来伫哥罗西分享即个福音，这最终提高了迄个所在，也建立了有教会。我为什么用你指出遮历史呢？我指出遮是为了予咱看到讲宣道的工作佮宣教士的灵性、基督的重要性。哥罗西教会是宣道工作的根基，伊的出现是因为有两个宣教士。一位就是保罗伫以弗所传福音，第二是以巴弗伫以弗所听了的时阵，也真多宣教士通过保罗听到福音以后，将这福音带到伫哥罗西。兄弟姊妹，咱应该像保罗甲以巴弗一款，听了福音以后，因伫宣教的工作中尽了家己的本分，因无有得到上帝的拯救怜悯以后离道走，就像罗宾逊博士的囡仔一款，反倒当因将福音带到以弗所甲哥罗西。假使咱无法亲自完成宣道的工作，安尼正亲像保罗伫今仔日的经文中劝勉咱、命令咱的迄款样，咱应该为宣教、宣道的工作，为着咱的宣教士伫遐来祈祷。假使咱无安尼个做，虾米，咱也会因为接受了上帝恩典而躲避上帝恩赐，而伫遐背弃了伊。最后，我毋望恁所有，我通做出即个承诺。只是一个真简单的承诺。每个月伫未来的一个月中间，咱每礼拜一摆，找淡薄时间，为以下四项代志来祈祷。第一，头一项，咱为家己祈祷，为家己的人生，为家己的长进，为家己过着圣洁的生活，伫遐做做祈祷。第二，咱为另外一位的基督徒，现在是咱教会的会友来祈祷，为伊的灵命伫遐的成熟，为甲纯洁的生活特别来祈祷。第三点，咱也着为着车团的工作祈祷。你通为一个需要听到福音的国家，现在是一群的民族伫遐来祈祷。咱会为着咱的宣教士伫遐个别会来祈祷，你通为阮家己的宣教士，也是其他宣道机构的宣教士，常常来祈祷。每一礼拜做一摆，继续伫一个月的中间来做。假使主让你有负担，搁较伫遐深深的来祈祷。啊，是你有法通延长你的承诺，只要群体主伫遐看怎样带领你，继续像咱今仔日的经文所教导的迄样来祈祷。这是主对咱的期望，所以毋通抢夺了伊的救恩逃走，让伊徛伫遐家己伫遐做伊家己的事。求主帮助咱。十一月十四日及二十一日，
山上三姑主日崇拜将伫早起八点半迎准举行。咱这时要来三甲领受圣餐，请咱来听一所在圣经记载伫《哥林多前书》十一章二十三节到二十九节。我当日传予恁的，原是点主领受的，就是主耶稣受卖一只面，摕起饼来，祝谢了一百会，讲：这是我的身体，为恁放杀的，恁应该就安尼行。为着是纪念我，饭后佫照样摕起杯来讲，这个杯是我的血所立的新约，恁每摆啉的时阵，也要安尼行，为着是纪念我。恁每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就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所以无论甚物人，无按理食主的饼、啉主的杯。就是干犯主的身体、主的血了。人应该家己省察，然后食这个饼、啉这个杯，因为人食啉那无分别是主的身体，就是食啉家己的罪了。这个经文一节提醒咱每一位，伫咱三合领受圣餐的时阵，咱应该就。会记得到咱的主耶稣伊的牺牲，所以咱伫遮就有感恩的心。当时这个经文也是跟咱讲，咱就察验咱家己。意思讲，伫未领受圣餐，咱伫遐就来认罪，伫遐来悔改，求主来洁净赦免咱。所以咱时来一分钟，家己安静祈祷，备办心。也来感谢咱的主耶稣伊所做的，当时咱也是伫来求主来赦免咱、洁净咱每一位，然后咱来三甲领受圣餐。天父上帝，阮直接来献上感恩。阮今仔有通来三甲，直接来领受圣餐，直接来纪念到主耶稣，也牺牲，也疼痛。阮只是求主底下来帮助阮，和阮伫未领受的时阵，阮直接有谦虚的心来交主你的道。阮也是求主底下，和阮常常会记得到。
主你的大厅，常常会记得到主耶稣伊的恩典。阮感谢俄罗斯，安尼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求，阿门。主耶稣受买的一暝，伊摕起饼来，祝谢了就擘开讲：“这是我的身体，为恁放杀的，恁应该就安尼行，为着是纪念我。”咱即时来三甲领受饼。饭后，主耶稣摕起杯来，伊讲：“这个杯是我血所立的新约，恁每摆啉的时阵，要安尼行，为着是纪念我。”咱即时来三甲领受杯。咱来做一个结束祈祷。主耶稣，阮伫遮来献上感恩，因为主伫遮牺牲你家己，你去到十字架顶遮来替阮来死，遮来流出你的宝血，通拯救阮每一位。阮求主伫遮来帮助阮，当阮即阵领受圣餐了后，互阮会记得到主你所做的，互阮伫遐有感恩的心，互阮伫遐会晓得来跟住你的脚步来行。阮感谢俄罗斯，安尼祈祷是靠住你的名来求，阿门。请咱阿头接受主的祝福，但愿使吞论安慰的上帝，叫恁彼此同心，效法基督耶稣，一心一意荣耀上帝，咱主耶稣基督的父，对今时直到永远，阿门。